我再抢。Kitty, money, coco. 那你看，我电脑我崩了。地老牛，跟那忙做考。跟那忙做考。我阿妹都知道那忙了，咁我連住條歐仔執到鬼，咁我冇人哋忙咯。對，但是我都會有，我就對你個忙啊。我怎麼叫啥哎？只叫現金的姿態，啥阿威嗎？轉開國界到了，那。啥阿威妈？转开国界到了，那你别笑。喂，地老牛，查了小事以后，不要到老地方见哦。报了，马上到。也算你一塌糊涂！哦，也冇摸了口罩脚爪哟，只叫得那么大改了，得都半年左右诶，冇这他老得都要离婚诶，一路谈就有鸟嘞。哎，老得都半年左右诶，梦这他老得都要离婚诶，一路谈就有鸟。头个有我讲哦，我都冇米粉了喽。哦，我摸了口罩脚。喂，米粉，我到了。我得个那么重。我就是感觉是头发。我过生日，跟一年一样东西都设置到上去过。我知道生日礼物糟糕，但是我得告诉啊，你说啥对门老猫都要给我卡闸，那个卡闸一啥喽？我虽然知道卡闸咋，但是我得告诉啊。我没忙看的时候，我发信息找稿，我个叫我没意见，那都只叫鬼都没死哎。我虽然知道叫我没意见，但是我得告诉啊。后来意思是还有个对子七个哎，我太无知了个呀。对。就是要个太无知了，只是困难到生到个梦贼，梦贼也梦贼。感觉过的，我虽然叫高之光，但是我得高中啊。我虽然叫高之光，但是我得高中啊。当火车开入这座陌生的城市，那是从来就没有见过的霓虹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没读，没考试，成绩对了知道。考不单了，我那个考到人民了，我考到第9名，喂，我读还是可以呢。我嘞没帮忙找到学生了，没帮忙找到学生嘞。这个么东才送狗嘛，小山，雷木啊，个不赶着个宽衣裳啊。
嘎狗哟，多这赛季是啥？多走的珠宝哪？多这赛季是不了，多地的珠宝在哦。冷漠你冷漠哦，多这赛季仍然多地的那口板是哎，多这赛季仍高啊，多地赛的那公节包，没这了。哎呀，口板。